大家好，我是云飞。最近测平板测的还蛮多的，我的关注度也在这个品类上面聚焦了。想起了我之前购买的这个 iPad Pro 2017的初衷，就是因为苹果那会儿刚出了 iPad 无线显示器的功能随行，那会儿我正在高强度研究黑苹果啊，就很上头。这次我有了小米的平板和之前这个老的 iPad Pro， 我想很多人都会有平板当笔记本电脑副屏的一个需求，我自己也是。所以我们今天一起来看一下平板在当显示器这一块，苹果的和小米的一些差异，还有平板跨平台如何当显示器。2周3我们开始。首先是苹果这边，在很长一段时间里面，平板电脑都只有苹果和其他，近年来好了一些啊，但讲真，苹果的体验还是第一的。在无线显示器方面，苹果目前应该都支持了，一般的情况下只需要 Mac 和 iPad 在同一个 WiFi 环境里面，就可以在显示器里面连接到一起，而且这个质量还不错。当然，如果我们的网络不太稳定，信号也很一般的话，也可以直接用线来连接，稳定且可靠。这是几乎没有延迟的，就是用苹果的这个有线去连接。然后现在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延迟，是真的非常的低啊，几乎就没什么延迟，几乎就是同步的。所以说，要么怎么说，苹果还是非常厉害的，而且刷新率也不低。这是苹果的方案，当然这是一个理想的情况。实际拿我这个平板来说，可能是我这个 iPad Pro 太老了，然后系统一直保持在最新，至少在无线连接这一块是废了，一直显示连接质量差。这个可不是网络的锅啊，我的网络是很好的，有可能是计划报废，或者是老的 iPad 没有用心在维护。但就有线连接这一块，确实延迟非常低，就属于是真就是一个外接显示器的一个状态，这就是所谓的苹果生态的一环。当然，如果你是 PC 电脑，想要作为 PC 的笔记本外接高色域显示器，那也是没有问题的。你需要下载一个 APP， 名为 Space Desk。我当然知道有其他的很不错的软件，但它是完全免费的，且支持有线模式。我们在 PC 端和 iPad 端都下载安装，且在电脑端安装 iTunes。这个是为了在有线连接的时候保证稳定性。都 OK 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这样的画面了。让大家注意看，这里就会跳出一个 USB 连接的一个这个选项，我们同意。那这个画面就直接过去了，而且你别说，这个延迟也是非常可以啊。当然没有苹果那么夸张啊，毕竟是咱们已经是跨了生态了嘛。一些具体的设置，当然我们可以和普通的这个显示器一样去设置它。那标识1、2，也可以复制，保留。然后大家我可以录个屏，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啊，这个质量是非常不错的啊，就是一个正常显示器的一个质量，就是它的延迟会比较高。画面延迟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然后这个时间还是挺多的，100多毫秒左右，那我觉得可以接受。那这是它一个有线连接的一个方式啊。如果你刚好就是 iPad 加 Windows 笔记本，那就可以试试这一套组合了。和平常的显示器一样设置就行。出差旅行的时候，你也可以有自己的高质量的副屏了。这个是可以传输数据就可以用，台式主机也是一样的。当然它也有无线显示模式，但是画面清晰度比较一般，所以我个人还是比较推荐有线连接。而小米这边我们就比较熟悉了。首先，如果你是小米电脑，那么你可以直接在小米电脑管家里面直接选择我们当前的平板，比如我这个 6S Pro， 然后这个延迟大家可以自己看。你看得出来，其实小米这一块做的真的是挺好的了，而且在这一块它是有一些其他的功能的，比如说我们可以直接手指去操作，这都是 OK 的。你看，这都没有问题。然后我们可以打开刚才的那个网站，这个体验其实非常好啊。我们可以启动一下，然后大家自己看一下它整体的一个这个延迟，就非常不错。而且我们可以直接用手去操作，这就是一个网络状态的一个连接，就是一个无线显示器嘛。这个安卓阵营里面的平板生态大部分都是这样的，然后也有比较直接的，可以直接数据线连接，完完全全当做一块显示器来使用的。我是非常希望小米可以跟进一下这个功能，是真的很不错啊。
当然，如果你的电脑不是小米的也不要紧，可以去看看我之前小米电脑管家的第三方电脑安装视频，只要成功了就是和官方一样的效果。如果你不想搞或者成功不了，那么也有其他的2个解决方案。第一个是目前小米平板 6S Pro 和红米 Pad Pro 都自带无线显示器功能，开启之后 Windows 笔记本可以直接使用 Windows 键加 K 键扫描当前的无线显示器，这样就可以实现不同品牌的无线显示器连接。这个效果大家也可以看一下，而且它也是可以支持这个触摸的，但是大家可以看得出来，不管是延迟还是它这个画质都不是很好啊。我们启动，然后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这个延迟的一个时间，还是非常不错的。实际测试是可以支持 Windows 笔记本和小米手机的投屏，按道理安卓也都是基本没有问题。而遗憾的就是不支持苹果的无线投屏，小米没有做苹果的 AirPlay 协议。第二个方案就是上面提到的苹果 iPad 使用的这个软件 SpaceDesk， 这是一个跨平台软件，安卓当然也可以使用。平板安装完成之后，一样我们可以再使用有线连接来看看它的这个效果。摄影师云飞，刚好给大家先演示一下无线模式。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效果啊，其实这个连接也是非常不错的啊。而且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是比 Windows 它自带的那个质量要更高的，看到了吧？而且它还支持这个触摸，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延迟。当然，它还可以用更高级的方式啊，就是一样的，它也是可以用有线连接。我们来使用有线连接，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有线连接的质量，插上它就会直接弹窗，我们确定，然后就进入了这个有线连接的模式。有线连接就更夸张了啊，这个效果是非常非常好的。而且稳定，帧数是达到了60帧啊。启动，然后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整一个的这种显示，10几毫秒的一个延迟啊，其实已经非常接近苹果的那个感觉了啊。这是我非常推荐大家去使用的一款软件，真的非常好用。如果你和我一样日常是使用 Mac 电脑办公，那么你又和我一样也买了安卓的平板，那么还有可能可以使用平板来当副屏显示器吗？当然它是有可能的，而且不是那种扫码连接的玩意儿，也没有注册登录，也不需要 Mac 电脑去额外的下载软件，直接使用隔空投送屏幕就行了。它就是我找到的保证软件 AirScreen。它是直接把我们的安卓设备伪装成电视，然后就可以直接对接苹果的 AirPlay， 还是很妙的。当然，这是一个免费软件，里面会有一点广告，是在我们投屏结束之后才会出现，所以基本上不影响实际的使用。我也就不给大家提供另外的一个版本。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显示的实际效果，讲真是真的非常不错了。延迟大家也来看看，屏幕镜像、显示设置好了之后，它这里有一个云飞的 6S Pro， 看到了没？我这里已经重命名了，然后我们点击，你就会发现它这里会有一个历史，你看，这就好了。然后在这边会显示一个当前的一个网络速度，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整一个的这个情况了。我们可以来录一下屏。然后你们可以看一下它整一个的这种状态，我是觉得，如果是作为这个文档或者说是看看图片之类的，就是一个辅助性的东西的话，它是非常香的啊。而且你有没有发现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点啊？就因为它们都是3:4的一个比例啊，4:3的一个比例，所以它是完美显示它这个苹果的一个屏幕的，而且这上面的这个也给显示全了啊。好，大家自己看。我觉得这个延迟也是非常 OK 的啊。这个延迟只有0.2毫秒，然后我们可以在这边直接结束。有的时候它会在这边会有一个这个小广告，但这次是没有弹广告的，所以还是一个非常香的一个软件。
这样我们的 iPad 和手里的安卓平板就可以跨平台去连接你的设备了。非常感谢这些开发者大佬的付出，才让一些我们觉得应该有的软件实实在在的出现在我们的应用列表里面。我会在视频的简介放上视频里面提到的2个 APP 的链接，大家有需要可以自取。希望本次的分享可以帮助到各位有电脑复评需求的小伙伴们，记得多多支持，来2个圆圆的硬币。如果有什么想要我测的产品，也欢迎留言。我是云飞，记得点赞收藏。那我们下视频再见。